有宝说瓦味鸡爪换包装了以后变辣了，咱来验证一下。其实也是嘴馋，那电视剧一放，这鸡爪下的老快了。之前不是桶装的吗？现在换成盒装的了。净含量500克，来看里面，一包鸡爪加撇菜根儿，一包单独的辣椒面，一个一次性手套，没了。这看着好像是比我之前买的颜色深哎，看着是颜色变重了。来尝一口，闻着还是之前那个味儿啊。仔细品尝中，没有啊，我吃的味儿没变，我吃的还是原来的味道，辣度也是原来的辣度。那个带牛皮的比这个要辣一些，这个只有鸡爪和这个菜根的，这个单吃就是微辣。你要嫌不够辣，有一包单独的辣椒面，这个辣椒面很辣哦。你要是嫌不够辣，就蘸着辣椒面吃。里面这个菜根也很好吃，这个菜根比鸡爪辣一些，非常 Q 弹，很筋道。